我们来看一下网站美工懒人包的课程哈。我们做了好几个月哈，总算在上个月底全部都做完了。所有课程的内容，包含架设 WordPress 网站从零开始哦。如果你完全不会架网站，你想要自己架、想要自己管理网站的人哈，你就可以看这个课程。那如果你希望我们帮你代管哦，也是 OK 的，就只要付代管的年租费用，就是看你做到什么样的程度哈。那这个主机的大小就会有不一样，速度效能不一样，这样。好，那如果说你让我们代管，可是呢你想要自己去修改美工，可是美工的内容又太多了，哇，那你自己要摸很久齁、哦、所以我们提供这个美工方面的教学，你可以从这边安装 Extra Pro 的布景说明开始看齁、哦、这边有非常多的内容，巨细靡遗的齁、哦、帮你做里面的说明，每一个功能的说明齁、哦、让你可以自己去掌控一个网站美工的制作还有改版。然后免费的 Elementor 编辑器、哦、这边也是好多，从 3.1 一直到 3.36、哦、你可以把它仔细的看过，知道 Elementor 的编辑器的，而且是免费版的编辑器、哦、你不用付到 Pro 版的编辑器、哦、我们还有赠送你外挂，可以增加它的功能、哦、然后再来看到我们做最久的就是红利课程啊，从 5.1 一直到5.38， 这么多元件。这个影片我们先详细来讲一下 Elementor 的扩充功能，这个软体你们也不用买，我们直接送给你。那这个软体到底有哪些功能呢？从这边我、哦、从这边开始讲好了齁、哦、进阶标题元件，来，我们这边有展示进阶标题元件，就像这样子齁、哦、一般的标题可能只是纯粹的文字像这样子，可是进阶标题呢就是可以自动加框齁、哦、自动加底色，你可以省去很多美工美化的一些时间。然后这个动画功能叫做双色，诶，刚刚那个叫双色标题，这个叫吸睛标题、哦、反正它有三种啦，一个叫进阶标题，一个叫双色标题，一个叫吸睛标题、哦、像这种就是吸睛标题，就是它的标题还加了动画，然后不同颜色可以换字体、哦、好，在这个热点功能呢，它有点像是地图，然后你在上面去放置你要的一个关键字，而且你滑鼠移过去的时候呢，它就会跳出这个注解、哦、在右边或者是在左边都可以，你自己去设定，那你要把它定位在什么地方都可以、哦、比如说如果你是教面向学的，你想要去讲这个人的哪个部位、哦、比如说三根部位，你就在这边定义、哦、眉毛部位、哦、嘴唇的部位，你就可以在这张图片上面做这些动画。再来我们看到的是这个内容切换功能、哦，内容切换指的就像这样，这个我们应该常看到，就是我们去很多国外的网站买东西的时候，它都有分为订阅制，每个月付啊，或者是年费，一年付一次啊，或者是买断，那你就可以自己去修改这个文字，而且可以按钮一切换呢，就可以更改底下的这个方案，你的 plan 售价等等，底下这些里面的内容都可以自己去客制化的。好，再来我们看到的是前后对比照片，这个就是前后对比照片，很好玩、哦、你看这前后，然后滑鼠移过来就可以利用两张不同的照片、哦、去比对，譬如说你是做医美的 before after、哦、是减肥的、哦、减肥前减肥后的，就可以利用这种特效。好，再来这个是、哦、上班时间 business hours， 你可以用这种这个是我要加一个变形的特效进去、哦、那如果没有变形的话，就是你可以去设定你的时间啊，上班时间。好、啊、这个就比较我觉得比较一般、哦、那另外看到这个进阶地图、哦、进阶地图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一般的 Google 地图、哦、这是一般 Google 地图，那进阶地图就像这种，就是上面可以直接秀出你的公司的名称，你自己定义的名称，而且可以同时设定两个以上，而且它还会在这边跳动、哦、这个就是进阶地图的功能。好，再来看到这个叫什么进阶图库哦、这个叫进阶图库功能，它上面可以加上这个标签，分类标签，那预设显示出全部的图片，但是如果你按大地、哦、那它就只显示这两张，表示这两张图片呢你是有把它分类成大地、哦、女孩它就跳出这两张，山上跳出这一张，房子跳出这一张，植物跳出这三张，河跳出这一张，海，猫咪、哦、鸟类，按全部就会全部显示出来，所以它有这个功能，那你点这个图片进去呢，它就可以放大。再来我们看到的是资讯盒的功能，资讯盒的功能就像这样子，它会自动帮你拉出四个
或是五个，你自己可以去定义，就有一个小图示，然后一个主标题，然后有一条装饰的横线，然后有一些你可以输入的文字，还有一个按钮，就是让你可以节省很多时间。你只要拉住资讯盒这个元件，它就一次跑出多个项目，让你可以去修改里面的文字跟图片。然后看到这个弹出视窗，这个功能蛮实用的，像这边有一个按钮，点下去之后就弹出一个视窗，快来看美女，点下去它就弹出一个视窗。所以弹出来的视窗呢，你里面要放图片或影片都可以，而且你可以去定义，你自己拉出一个按钮，点下去就弹出来你要的资讯。那这就非常好用，因为有时候你的版面不想要太拥挤，放太多资讯，你就可以把它放一个个按钮，然后点进去之后才跑出详细的内容。因为有时候我们常看到，就是你点了之后啊，它就跳到另外一个页面去哦，那速度就会比较慢。那像这种一点就马上弹出来的这种速度就比较快，而且不用换页。好，再来看到这个价格表功能哦，它只要这个元件一拉进来就长这个样子，你只需要去里面修改这个方案一这个文字，然后里面价格文字，然后里面这个文字都是我自己去把它修改掉的，还有里面这些文字，还有这个按钮的颜色文字都可以去修改，还有按钮点进去的超连结都可以自己去做修改。好，那我们刚刚大纲列表这个功能，就是它可以把这一个页面所有的元件统统把它列出来。比如说我们按下拉的时候，它是依照你的文字的大小，比如说 H1 H2 这个大小，然后它把大纲抓出来秀在这个大纲列表里面。然后这边有一个比较简单，这个叫价格列功能，就是一列一列的方式秀出你的产品，然后你可以自行去更换里面这个图片，还有里面这个文字，还有后面的这个价格。那这个元件一拉进的时候呢，它预设就有三张图片，像第一张我有换掉，第二张跟第三张是它原本的模式，我没有去更换，你就可以自己去把它更换掉。那底下这个类似 Excel 这个功能非常的棒哦，你不用自己去一个一个去修改里面的文字，你只要把 Excel 做出来的表格另存成 CSV 的档案，然后直接把 CSV 的档案拖拉进来放下去，它就自动列出来的，非常方便，整个网站表格就出现了。而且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它上面这边可以一次显示出几笔，你可以去做修改。然后还有一个 search 的按钮，可以让你去搜寻里面的关键字，比如说我要美玲这两个字好了，然后去搜寻美玲，它就只会列出美玲的这一列。好，我们先把它删掉。而且还有排序的功能，譬如说我想用时间戳进去排序，我就可以直接点这个箭头去做排序，或者是我要用姓名的笔画去排序，或者是我要用假设有数字的话是比较好排序的，像 email 是英文字母的顺序去排序，或手机号码去做排序。所以这个功能非常的棒，非常的简单，而且又非常漂亮，Excel 的 CSV 档直接拖一进来就全部跑出来了，非常方便。因为我们要知道，在网页上面要去做这种排版的东西，表格是比较麻烦的事情，可是 Excel 是比较好做的嘛，然后直接把那个表格拖一进来它就跑出来了。再来我们看到加入购物车按钮，假设说你的网站你在 WordPress 你有使用过 WooCommerce 这个购物车的软体这个外挂的话，那它是不是有限制你说你的购物车都要在哪一页，可是你有这个元件的话就很方便，你可以把这个加入购物车这个按钮啊，自己定义你要放在哪一个页面哪一个地方通通都可以。譬如说上面这边是你上面的描述，那下面你就可以直接插入一个加入购物车，像这个是直接插入一个图片，然后就插入加入购物车的按钮，直接按加入购物车，它其实就会跳出来，然后就直接跑到购物车里面这个购物车的页面。好，再我们看到这个时间线，什么叫做时间线呢？我们看这个排版就知道，我滑鼠往下移动卷动的时候，你会看到这个颜色它会开始跑，有没有？这个就叫时间线。那你可以把它放什么东西呢？比如说公司严格，这是西元第几年发生什么事件，或者是只要是跟时间线有关系的你都可以自己去写。当然也不一定要时间啊，你只是说你可以把你的任何行程啊，或者是你要排列啊，用这种比较漂亮的方式去做排列哦，就可以一左一右一左一右的方式去做排列。好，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功能叫 Sticky Video 哦，你看哦，这影片我把它点击的时候，好，然后我再继续往下卷动的时候，它就会直接放在右上角的地方。好，我再卷上去的时候它就消失又跑回来了。这个你们应该有常看到吧，一些国外的网站很常用这一个特效，也不算特效啊，就是说它可以让访客在一边看影片的时候也可以一边往下卷动看其他资料，
然后影片不会被你滑到上面去就看不到了，它会一直粘在右上角，所以叫做 Sticky， 这功能非常棒，非常实用。好，接下来我们看这个功能 Video 的影片库，刚刚是图库，进阶图库，这个是进阶影片库，它有什么特色，就跟刚才一样，这边可以去选定类别，选定你那个类别，然后属于该类别的影片才会秀出来，你如果是选择 All 的话，就是所有的影片都会跑出来，然后每一个影片呢，一样点进去之后，它是会跳出独立的视弹出式的视窗。好，接下来看到就是表单哦，联络我们的表单，你可以自己去设计哦，它这个表单功能。好，下一个我们看到的是我们非常喜欢、非常常用、非常实用的功能，就是倒数计时器。好，倒数计时器也是我们送给你的元件之一哦，你里面就可以在你的销售页里面插入这个倒数计时器。好，再来我们看到是特殊的立即购买按钮，你看这个按钮它很炫，反光的动画，闪过去的动画。好，再来我们看到这个功能就比较一般了，但是它可以节省你很多时间，我们把它称为团队成员，团队成员，比如说你公司有六个成员，你就可以一次拉进来就是三个，一二三，然后你拉两个元件就变成六个，那你里面只要换到你的头像，还有这个成员的名称，还有它的一些描述，跟它的一些 social media，这样它就可以很快的出现了，不用自己在那边拉图片啊，拉标题啊，然后拉内容啊，拉一堆，花很多时间去做。接下来看到这个元件的功能就是登录元件，注册元件，这边有个注册元件，然后底下这个是登录元件。如果你觉得你想要让你的网站有个会员功能，然后比较漂亮的登录画面，你也可以使用这个功能。好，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 FAQ 功能，这个就非常棒， FAQ 的功能，你可以直接把一些常见问题放在上面，然后答案把它写在下面，那你点击开来的时候呢，它底下就会有你的回答跑出来，然后其他的问题就会缩合起来。那它是一个有 meta 值的功能，就是说在 SEO 里面呢，这种 FAQ 它露出的面积会比较大，会比较明显，就是我们时常在搜寻引擎搜寻的时候会跑出搜寻的结果嘛，那有些搜寻结果就会出现这个 FAQ的结果，所以它的版面就会占据比较大，比较容易被访客做点击。好，以上呢就是我快速的讲解哦，这38个元件，但是我没有全部讲了哈，有些元件比较没有那么特色的，我就没有讲出来，但是也很常用，然后比较有特色呢，我刚刚都已经讲完了哈，所以差不多这38个非常足够你用在自己的网站千变万化哈，赶快加入我们的网站美工懒人包，让你的网页设计更加实用吧。